生日快乐，小雨。金玉，你敢是那个跟我做伙大汉相骂？我介意你，我从小还就介意你啊！你先别讲啥。为什么妹妹你对待我？我从来就袂当作是我亲人。你不可能介意我。阿少云这个唔知影人啊，你出来等伊休困。晚安，小雨。三立台湾台三十周年大戏《天道》，三六 Plus 燃母女胶囊。你来看看哦，我给你看。不要紧啦，我家己来就好。经过像你这代志，你袂感觉委屈，你把代志压出来，我妈妈不会难过。我刚才一直顾虑着我家己的心情，我煞无去看到，为着要保护我的你，已经伤痕累累啊。我若是连一点的苦衷我拢无法度体谅你，我就真正想要毋捌代志啊！你敢愿意原谅我？有你啊，是你阿姐做什么代志是无？我无咱听你讲吼，叫阿姐不要原谅你啊！妈，我甲你保证，我以后绝对袂阁做出这款代志的。你原谅我嘛，这个好无？你莫阁用挂造单亲节理由来减轻家己罪恶感。这无多少条人命，你敢有想过？你人生有看好我挂一个？这是准备要给你的礼物，生日快乐！你先准备来对待我，你敢是那个跟我做伙大汉小妹？我不爱做你的小妹，我介意你。你先别讲啥，在我的心内，我从来就是把你当作亲人看待，袂搞其他想法啦。为什么妹妹要对待我？我为你付出那么多，你现在怎么样来对待我？走，你出来等一下困，我等一下忘记啊。晚安，小雨。爱人啊，滴滴千里以外。就爱每日来想着我，虽然风雨受受吹，心不变。爱人啊，我的真情你相信。相陪，人你的心幸福写甘多，相陪，人你的心幸福写甘多。